我是老弟，一名探险家。哎呀，这箱子罐头可真沉呐、啊！我单身30年的麒麟臂都快累断了。哦，我差点忘了，我是有老婆的。昨天晚上跪了一夜的搓衣板，这老娘们儿真是让我又气又恨。我老婆总是丢三落四的。现在我们来到了热带雨林探险，我得好好的检查一下帐篷里的物资，为接下来探秘热带丛林做好充足的准备。我相信这次冒险一定非常有意思，肯定会发现更多新鲜的物种。热带雨林气候多变，昨天下了一夜的雨，今天我得赶快的制作一个篝火，驱赶一下帐篷里的潮气。是时候拿着大砍刀去砍一些木材，升起一堆篝火了。这把大砍刀算是我背包里边仅有的工具了，不过根据我多年的生存经验来看，一把砍刀一个斧子基本上完全足以。这是我的笔记本，上面记载着各种各类的生物和如何建造帐篷，如何制作篝火。制作一个小型的火堆需要一些小木棍和木棍。好的，暂时在这里搭建模型，咱们去收集一些材料。河边的小树成长得不错，顺手还能捡到一些小木枝。这棵树粗细刚好，把它给砍了，劈成小木枝，采集更多的木棍。是时候展现老弟单身30年的麒麟臂了。这样散下来的有七零八乱的树枝，现在只需要收集一些小木棍和一些木棍就可以了。藤蔓也是不错的材料，后期可以制作绳子。把小木枝和木棍搭起篝火的模样 OK 了。媳妇儿，火机到哪去了？哎呀，我忘带了。哎，这个败家娘们儿，看来是指望不上他了。还好老弟留了一手，看来只能钻木取火了。但是现有的木棍和材料还是比较紧缺的，我还需要采集一些鸟窝，寻找大一块的木板。刚好河边有个鸟窝，这种干草摩擦之后容易引燃，再找一块木板。这是刚才砍过的，把它劈开。嘿嘿，搞定。接下来就是组合简易的手摇钻了，先把木板放在研究台上，然后放上一个小木棍，两个材料组合在一起，这样就可以制作一个简易的手摇钻了。接下来就可以放在篝火旁边钻木取火了。这时候鸟窝派上了用场，把干草的鸟窝放在手摇钻的下面，通过摩擦起热的原理点燃干燥的小鸟巢。星星之火可以燎原，把它放在篝火里边。 Nice， 点燃了。搞定了，媳妇儿，快出来烤烤火吧。老公，你可真是好样的。哎，过奖了过奖了，这才是探险的第一天呢。野外生存必须要学会钻木取火，在这热带丛林里边会有很多的蜥蜴、豹子还有其他野生动物。咦，是什么声音？看来今天晚上咱们得早点休息了，我相信明天的探险一定会更有意思的。